大哥有口吗？啊，有口吗？有啊，对，上一条啊。上了一条。嗯，用什么钓的？红虫啊。嗯，这旁边还能揍吗？有啊。哇，2根杆子。嗨嗨。用啥？红虫钓。红虫。啊。嗯。好。呀，这里面不是也可以吗？啊，也都可以。钓位就选这儿吧，离大哥他们远一点。其实对面是好位置啊，又向阳，但要走很远很远的路。我刚刚看了一圈呢，他们全部都是用红虫蚯蚓做钓的。但我看来这么大的一个湖面，红虫蚯蚓的话，它的诱鱼效果会差一些。所以今天呢，我选择用饵料做钓，然后来高频次的一个抛投，看一下能不能钓的比他们多一些。旁边的大哥全部都是用的7.2米的，哎，我就用个短一点吧，6.3米的神尺技，免得待会儿我中鱼了，显得我胜之不武。哎，能不能中鱼哦？第一件事，中签找底。哦，水好浅啊！先打窝，第2步打窝，嘿，是粉饵和9米的结合，秒捏成团，就打这么一坨，8分干，静等发窝，做准备工作，开饵。如果你用其他饵料的话，建议冬天呢可以往里面加一点千里香，但是我用起草边呢，它这里面复合了千里香的味型，所以不用加了啊。赤尾青，懂。那边开始上鱼了，我要抓紧了。耶，这个还挺大呀！大哥那边都上鱼了，我抓紧调个漂。线组呢，用一个粘品的无节休闲主线组1.0拉0.6的4号绣，因为这里水比较浅啊，用一个短子线。OK， 调个3目，钓个2目，前期频率可以快一点啊，没口就抽，没口就抽。哎呦，个体可以，个体可以。大哥都上好几条了，我还在苦苦抽窝子、抽频率。哎呦，完了，今天要被大哥给干闭口了。哎呀，又上一条。我破龟了！哎呀，窝子里来鱼了。第一条也够大，饵料它就要么就不来口，要么来口，窝子里面就不止1条。对，看我今天能钓多少条。哎，开始录像。嘿嘿，来了，第2个，第2个。为什么用鲫鱼竿？就是因为鲫鱼竿它的传导性好，有手感。第2个，这么大，一桶。哎呦，哎呀，黑漂了都没看到我，漂亮漂亮，来了。哎吼，哦吼，哦吼，哦吼，完了，脱钩了。吃个中饭，捡一条。嘿，来了。哇，这个时候鱼有点离底了，这个是接口打的。下午了啊，看我饵料发挥关键时刻了。饵料上呢，换饵料吧。你那红虫没口了。大哥急了，他开始打窝子了。我跟你说，他窝子一打，1个小时之内他不会有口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连杆。现在下午了，轮到我表演了吧？该我了吧？因为今天温度高，所以说饵料呢，它绝对要比红虫蚯蚓效果的话要好一些。来了，又来了，我窝子里面来鱼了。嘿嘿嘿嘿，和未来交手，跳开忧愁，世界超辽阔。连杆是什么？这感觉不用想太多。哒哒哒，嘟嘟嘟嘟哒哒哒。来了，
欢声欢乐，我又咳嗽了，他说我又咳嗽。哎呀，最近喉咙有点干，又来一个。看这皮毛，不过好像好几条鱼身上都长这个红点子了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大哥还有口吗？没有口了，我那儿也没口了，没口了，早都没口跑到你那去了。我就钓了10来条。你那钓几条，把我们这里都打瘪了都。你怎么红虫不起效果了吗？不起效果了，不行了，好了，没口了还不收吗？碗口啊，收吧，出来就玩一会儿吧。我敢打赌今天没有碗口。没有口啊，嗯，是吧？没有碗口。你信不信我今天没有碗口？收摊儿。